Hello 猫耳 FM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白敬明。四个成语形容一下您饰演的顾九思是一个什么样的人4词语的话，单纯、善良、帅气、执着。在顾九思身上有什么品德和优点是值得大家平时在生活当中去学习的呢？觉得大家在生活中如果去参考的话，就乐观吧。以《愿无长空》这首歌结缘的并最终演唱，请老师简单分享一下。在去拍摄的过程中，然后去听有声小说，然后在这过程中听到了这首歌曲。我们在拍摄过程中，有时候导演会用这首歌做一些他已经剪辑好的素材的背景音乐，然后就觉得啊，特别的契合，就还挺希望能在影视剧中也能够去尝试用这首歌曲。在录制《愿无长空》这首歌曲当中，最有成就感的时刻是什么时刻？最成就感的还是最终混完的时候吧，对，因为毕竟自己不是专业的歌手，我已经尽力的去完成这首作品，更多的希望可能唱功上面达不到那么高水准的话，能够在情感上能够给大家以布鲁斯的角度去诠释一下这首歌。老师能现场简单的清唱两句吗？大家去听歌就行了。若你为长风，我如玉树离园门。人哭说寒冬，这你一鬓不认真。平人间巨浪层层，硝烟滚滚，护你裙角无痕。如果10分是满分的话，老师会给自己的声音打几分？我对自己的声音还是挺满意的，10分吧。就我也没有办法改变这个事情，然后就是觉得还挺好的。在听到《愿无长空》这首歌的时候，第一个联想到的故事情节和场景是什么呢？第一个想到的场景，戏中的一些比较虐的名场面吧，还有就是比较后期的阶段两个人的状态，因为这首歌里面有一些词的表达，还是在回顾他们整个成长的过程。一个脑问题，就是如果顾九思养了一只猫，这只猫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神奇？我们带了一个小画板，请老师能不能就是现场 DIY 一下？这个还挺有意思，谢谢。难到我了。我就感觉要随意一点。老师能不能就是用藏头诗的形式为大家安利一下《愿无长空》这首歌？我能编出一段话来吗？愿大家天天开心，如果有时间的话，常来爱奇艺疯狂的来看长风渡。老师能不能要给我们来一个3连拍，就是顾九思的经典表情或者是经典动作？就是先是拜托，然后这不是，哎呀，换一遍。哎呀，哦，原来可以这么糊弄，这边一个，这边一个，然后，大家可以后期 P 个什么那个帘儿，对，然后一些祝福语。